别睡啊！我困，再困都别睡，坚持一下啊！我睡一下。别睡！选择飞鸟和这一片树叶。选择岩石，或是一阵灰尘。他就是被选择的人，每一个人都有一颗无名的心，每颗心都有寂寞的时辰。就算我们选择了寂寞的世界，他一定会聆听到彼此的歌声。我爱的你好像都融化在你是谁啊？你怎么知道那两句诗的？从声叹息刻在枕头上累积，我好想你，你就沉默在我呼吸里，伴着我跟随你睡去。别睡，别睡。